你说这事儿奇怪不奇怪？哎，玩家的开心周末又到了，写完作业不知道该干啥，那肯定是打开 MC 呀，叫上朋友一起玩生存嘛。这次玩家叫上了朋友小奥，两人开局不到1分钟便来到了一处小岛上。这座岛屿面积不大，但是地理位置比较不错，看着广袤无垠的大海以及蔚蓝的天空、白白的云朵，玩家二人一拍大腿，就在这儿扎营吧。好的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级无敌牛的，请动动你牛气的小手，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3秒钟支持一下。玩家已经搭建好了工作台，就在这时，小奥急匆匆地找到了玩家，只见他手里拿了一个蓝色的方块，应该是青金石块。见到青金石块不奇怪，关键令朋友小奥感到匪夷所思的是，他在河面上发现，咱就是说青金石块在正常情况下不会自己飘到河面上，这不符合 MC 的牛顿力学呀。玩家一听，反正我又没亲眼见，你说奇怪就奇怪喽。于是这件事也就这样过去了。很快两人的小屋也搭建好了，屋子不大，但是2个人足够了。天色也不早了，即将进入黑夜，但是两人发现床还没制作呢，还愣着干嘛？两人赶忙冲出屋子去寻找羊毛。为了保证夜晚的视野不受大的影响，玩家二人在白天已经在屋外放置了大量的火把，加了光影的夜晚，天空都那么真实。可就在两人寻找羊的途中，朋友小奥又找到了一块青金石块。玩家一再的向朋友确定，这该不会是你自己扔自己捡的吧？朋友也连忙解释自己才不会这么无聊。两人你一言我一语，都把要制作床这件事给抛之脑后了。很快黑夜自动过去了，玩家一想，反正在这小岛上又没什么怪物，不制作床也罢。真正的勇士都是敢自然度过 MC 夜晚的。两人看了看这座静谧而美好的小岛，他们决定搭建一个喂养家禽的地方。很快就搭建好了，既然一切都准备就绪了，现在该出去冒险了。朋友与玩家决定分头探索，两人约定天黑之前返回木屋，就在这座小岛附近探索。玩家划着小船，划着划着就找到了海洋神殿，但令他疑惑的是，海洋神殿外竟然没有生物，按理说应该有守卫者的呀，自己又没有开和平模式。玩家赶快告诉了朋友自己的发现，朋友觉得也有些离谱，于是玩家决定进入到神殿内看看。他刚潜入到神殿口，一个蓝色物体隐约就站在里面。玩家顿时被吓了一跳，这个蓝色的物体随之消失了。玩家慌了，他赶忙回到了小船上，并赶快告诉了朋友自己的发现。朋友觉得不可能啊，这是他的私人服务器，现在只有他们2个人在游戏内。一听朋友这样说，玩家的兴趣瞬间就上来了，因为玩家就喜欢探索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说着，玩家便再次潜入了水里。去之前，他特意喝了一瓶水飞药水。朋友很佩服玩家的胆量，连忙夸赞玩家是个猛男。玩家在朋友的一声声夸赞中，逐渐迷失了自我。要说不害怕是假的，只是朋友的夸赞太上头了。玩家硬着头皮也得进去探索一遍呀。但经过长达2分钟的探索后，玩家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难道自己看错了？这时的玩家已经打算离开这儿，但随着音乐的突然消失，只见一个蓝色的物体从出口处一闪而过，玩家本放下的心又再次悬了起来。不行，还是赶快回去吧，该装的自己也装完了。趁着天黑之前，玩家赶到了木屋，而朋友已经等候多时了。两人再次开始了长达5分钟的讨论。朋友一再的强调自己的服务器只有他们2个人，根本不可能有其他人能访问进来。但玩家很确定自己看到了一个蓝色的身影，就在海洋神殿内出没。看玩家态度这么坚定，朋友小奥也信了3分。他猜测会不会是实体303或者是其他传说中的实体呢？但是以玩家看到的体貌特征来看，应该不是303。因为它是蓝色的，主要还是因为玩家去海洋神殿前并没有带夜视药水，要不然就可以清晰直观的看到那个蓝色身影到底是什么了。现在外面的天色也黑了起来，玩家2人决定等天亮雨停了，两人一起去探索海洋神殿。接着朋友就下入到了矿洞挖矿去了，玩家则是在房屋外观察情况。奇怪的是，玩家随后也发现了一些青金石块，只不过他发现的不是一块。朋友也很诧异，为什么玩家发现了这么多？朋友此时灵机一动，这些青金石块是蓝色的，玩家看到那个神秘身影也是蓝色的，这该不会就是那个蓝色的实体掉落的吧？玩家瞬间茅塞顿开，两人赶忙来到发现青金石块的地方，开始地毯式搜索。但是一番搜索后，两人还是一无所获。很快夜晚又过去了，但是虽然天亮了，可雨还没停，所以玩家2人还是决定等雨停了再去海洋神殿。就在这时，玩家收到了朋友的消息，朋友很恐慌，他让玩家赶快过去。原来是朋友刚才在水面上看到了一个身影一闪而过。朋友小奥现在彻底相信地图内有其他东西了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两人赶快返回了木屋，开始制作装备和护甲，因为他们不确定这个神秘的实体是友是敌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呀。现在两人已经全副武装了，既然刚才朋友已经看到那个神秘实体的身影，那么那个神秘实体很有可能现在就在小岛附近。玩家2人又商量了一番，朋友决定搭建一个石头屋，这样安全系数更高一些，而玩家负责在外面观察情况。时间1分1秒的流逝着，朋友的房屋已经搭建完毕了，而玩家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正当玩家准备寻找朋友时，他在前方的岛屿上再次发现了异常。没错，就是那个蓝色的实体，他又出现了，但是又一眨眼的功夫，他又再次消失了。玩家赶快与朋友会合，告诉朋友那个蓝色实体又出现了，两人赶快进入到
到了新建筑内，看样子目前应该很安全。但当玩家站在房顶向下看时，只见那个蓝色的实体就在下方，接着便消失不见。玩家再次看向周围，那个蓝色的实体就在前方，并且玩家看着他跑进了他们最开始搭建的木屋内。两人迅速的展开追击，毕竟现在两人全副武装，胆量还是有的。很快两人追到了木屋内，什么也没有，又下入到矿洞中，还是没有发现那个蓝色的实体。明明就是跑进了木屋，怎么就是找不到呢？难道他不是真正的玩家吗？两人再次返回了新搭建的建筑内，上到顶部进行观察。前方高能就要到了，老规矩，认为自己超级牛的，请赶快在弹幕打出"我超牛"，保护一下玩家。就在这时，突然玩家与朋友身边出现了大量的水，什么情况？两人慌忙的离开了这儿，看着充满水的石头屋，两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接着那个蓝色的实体便在玩家二人的头顶凌空漫步，玩家吓得眼泪都快从嘴角流出来。两人赶忙又跑到了最开始的木屋，紧接着又下入到了矿洞中去。这下玩家很确定那个蓝色的实体看着像史蒂夫，但是他为什么要这样神神秘秘的吓唬玩家二人，却又不攻击他们？两个人正讨论间，一个 ID 叫做蓝色史蒂夫的说话，朋友很恐惧，他竟然还会聊天。朋友赶忙询问他是谁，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个地图内。蓝色史蒂夫向玩家二人介绍了自己，他说他叫蓝色史蒂夫，接着便一直在信息框发出 water water 水水水水水，蓝色的水。玩家二人根本听不懂他在说什么，此时朋友已经按耐不住了，直接冲了出去。玩家也紧随其后，出来后并没有发现蓝色史蒂夫的身影，并且蓝色史蒂夫也不再说话，他去哪儿了？玩家觉得很有可能蓝色史蒂夫回到海洋神殿了，两人丝毫没有犹豫，顾不得制作夜视药水，便冒着大雨前往了海洋神殿。他们要弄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两人喝了水肺药水后，便一起潜入了海洋神殿内。刚进来，那个蓝色史蒂夫就出现了。这次史蒂夫向玩家二人真正的介绍了他的身份，他是地图的保护者，主要就是负责保护玩家的地图。当他一旦发现玩家地图中出现了或者即将出现不正常的现象时，蓝色史蒂夫就会强行删除玩家的地图。而现在蓝色史蒂夫告诉玩家二人，他们的地图中有一些不正常的东西存在，他必须马上删除这个世界。玩家与朋友一脸懵，从开始到现在要说遇到不正常的东西，应该就是这个蓝色史蒂夫吧。但没过多久，蓝色史蒂夫就消失了。接着玩家的屏幕不断受到干扰，扭曲晃动，随后二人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。那啥，都看到这儿了，还没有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加收藏的，你们懂我意思吧？麻烦这次一定好吗？